教育部校订大语文、大语念、翁某古诗原价，小答对答应话。一、某，日照香炉生枝烟，你甲啥人咧泡豆？翁，黄河之水天上来，就是普通一女子。二、某，万水千山只等闲，面册讲甲遮尼边。翁，日出江花红胜火，阮简单咧谈工课。三、某，情经沧海难为水，恁两个敢有一腿？翁，杜鹃巫山不是云，谁若骗你毋是人。四、黄河远上碧云间，泡豆为何美一边？翁，柳暗花明又一村，惊你插喙乱出声。五、某，春风又烈江南岸，好打手机互我看。翁，野火烧不尽，哪会无相信？六、海内尽知己，贵者相信你。翁，离离原上草，毋信就扭倒。七、某，官僚属道难，这事犹未完。翁，五字行道向天笑，看你犹要安怎闹？八、某，万里长城迎不倒，去恁公司甲伊找。翁，天涯虽人不识君，你敢袂当来放心？九、某，三千粉黛无颜色，假做假当莫辩解。翁，天涯何处无芳草，讲寡道理好毋好？十、某，红尘别浪两茫茫，从此不准上我床。翁，东风不以周郎便，拄好出去做宝剑。11、某，千里江陵一日还，无钱看你安怎算？翁，两眼圆生提不住，恁爸我有小金库。12、某，白毛浮绿水，今生拄着鬼。翁，拄好日当午，娶着好爸母。